告麦造欢乐登场。大家不容易。哎，这么厉害！好，开始，开始。哎，我觉得一条戏。我们香肠一条是10000，然后先讲好。天才古画家，名牌玻璃斋。对，脏话，脏话，哎，脏话，哎呦，哎呦，脏话。下一集的乐透就在这里啊！哎，脏话，哇哇。这段人类比较好笑哎，哇哇。大爆料：三头百万名犬涉嫌领口养命安。老虎，老虎，狼，狼，是一只狼啊！光看外表知道什么？羊。当时应庸看到的，蛮有可能就是这个花色。是老虎，老虎，很清楚的，有老虎，有斑纹的。妈妈都有讲，好狗卖造的啦。什么样的疑点让柯有伦哭笑不得啊？可是到自己找的时候，怎么会变这样子？就是一种吓，我找不到歌了。请锁定周日八点档案发现场，全国收视第一的节目广告之后马上登场。马上进入火狗麦草。欢迎几位特别来宾，林丽文小姐。大家好。哎，我们的纪文慧小姐。大家好。莎莎小姐。小鬼先生。哎呀，小鬼好像没养狗，对不对？我没养狗，没有，为什么呢？很想养。也对了，自己都养不活，养。是，你们有什么才艺吗？这个狗儿啊。我没有养狗，没养狗，我是养猫啦。猫啊，带不出去。它性格跟猫就比较冷，属于冷艳那种的，算是阴险的那一种。B 型，阴险，阴险，阴险。没有，它冷。阴险跟 B 型也差太多了。对呀，耳朵不好。那今天大家都有20000块了，好不好？赢筹的话是真正拿奖金走的哦。好。你也知道，最近风声那么紧啊。对对对，我们是抓得很严的，我们是说得到就做得到的。每位艺人发起20000元的狗狗营养金，每关分别押注给心目中觉得最棒的狗狗，给他鼓励鼓励。最后的结果就是艺人今天的通告费哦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这个有四条漂亮的狗，我们一起来介绍一下。来，首先我们要介绍第一条狗啦。好，第一条狗是由我们陈春慧小姐与郑怡君小姐为大家带来的 TT 爹爹。这种狗红贵宾有一个特色，是就目前呢这急剧在退流行。这是特色了，人家领过风潮啊，人家来是贵宾，这个特色主人才能手艺送上。红贵宾茶茶是主人口中的神犬。能够站着讨东西吃，又能讨主人欢心，这点实在是很不容易呀。坐下，坐下。好好，我知道哈。好了，亲完了。我们这是神犬哎，真的啊，神犬呐、啊，神犬就要做给人家看，快点来，神犬来。耶，连要他坐下都要用拜托的，的确是神犬呐、啊。出门有专用的推车，跟小黑小白一起逛大街。想听音乐，主人还得弹两首来听听。嗨，真是好狗命的神犬哟。来，我们欢迎二号犬啊！我们欢迎杨晴雯小姐，我们带来的多多。欢迎多多，好可爱。黄金猎犬这是很棒的，但是狗里面也只有这种黄金猎犬啊，嗯，比较人家你怎么搞它 OK 的，对，怎么搞它？真的吗？你真的？那我怎么样就弄它？哎哎哎，不会还手对不对？不要弄它呀！我跟你讲哈，这种黄金猎犬是什么样？开门一道，对，就午茶了来有没有？他啊，加了就来了，加，他不是，他还指路。哎，仓库哎，39962，哎，53540，你开，帮你开，对，你们别，等，花瓶里面还有一些，哎，你们不要那边笑，谢哥家养的狗都是这样子的，对，一只，门一开有没有都跑掉了，这种烂东西，而且有时候谢哥他家的狗最大的才华就是叫不过来，阴险，他想了，你叫他一定没好事。但是这只狗不一样，这只狗它自己会捡垃圾，而且做环保的，举手投足做环保，青山绿水依旧好，得宝。好，我们先示范一下它怎么捡。先把它丢地上。我先放地上。它太蠢了，毛毛在地上。好，捡起来，捡起来。会真的会捡呢？厉害的。哎呀，不错不错。5岁的多多是只已经有家室的黄金猎犬。
平常小两口就是用抹布拔河来维系感情，你一口我一口地乳交四季，目前两人还没有生育的打算，出门的时候多多都会帮老婆提包包，就连上厕所丝也不敢放下来呀。这一点十分的小男人，哎呀，天莫带酒屋啦。好了，接下来欢迎我们的三号许慧明先生给我们带来的。哎呀，这只狗汤圆。哦，为什么名字叫汤圆呢？因为它是在元宵节的时候认养的。哦，那如果在养流浪狗就对了。它应该是流浪狗，那我们千万不要弃养啊。可是汤兔狗很聪明哎。对啊，对啊。不过它这只跟我们家一样，我们也是拿回来那一天。真的是端午节拿回来。哦，那你叫爸爸粽子吗？没有，我们叫龙舟。龙舟好吃啊，叫汤圆。你养的是叫龙舟，腊肠狗对不对？龙舟，龙舟。哦，龙舟应该有特殊的才艺啊，听说会玩扑克牌。对，他会抽牌。真的吗？比大小的。哪一张？汤圆哪一张叫？哦，好厉害哦。那你再一次。来来，哪一张？哦，第二张。哦，老 K。现在好像算命卜卦了，就这样，对对对，鸟卦，鸟卦，狗卦，狗卦。一岁的汤圆原本差点成为流浪狗。这是元宵节的活动，然后有那个认养的那个摊位，对啊，然后这是李，对，就是因为那天认养他，所以叫汤圆。C D 从此两个月大的小黑狗就成了主人的最佳学伴。也是离乡背井来求学游子心中的温暖，直到交了女友。当然啦，交了女友之后，约会的预算提高，生活费当然就降低了。有时候到了月底没钱，兄妹俩只能靠饼干度日，这个时候只好用扑克牌一决高下喽。来，张俊，好，哇，你赢了耶！是的，赌桌上不讲情面，为了一粒饼干人狗殊途，今天来上节目当然是联手来 A 奖金的啦。好，再来欢迎我们四号狗 Money。 Money 很可爱的哈，听说这只狗是什么品种？流浪狗。流浪狗，我想说是很有爱心的一个，像是流浪狗。那流浪狗也有身份证啊，比如说狼犬啊，或者博美啊，或者什么。这个它是杂配的，它祖先有很多种犬种，有没有？有博美不知道，我都是残留到最后。对对，都有。来，小黄从外表上看不出他有什么样的才华，其实他会画画。你看到吗？是个画家呢。哎呀，真的假的？对，张茂水。好，来。他要一直看那个镜头啦，对，再画，再画，哎，再画，再画，下一集的乐透就在这里啊，再画，好厉害，这里没有画到的，来，这，今天主要是因为干扰太多了，好，这，其实我觉得这段人类比较好笑，画，这段人类比较好笑啊，哎，各位，哎，有个样子出来，是鲤鱼，鲤鱼，哎，真的是鱼，对不对？对，哇，开始要拍卖了，没有？这幅画画的实在是太好了，哎，有没有人看得出来这是画什么？对，然后旁边有一个小孩子的脸，你挂了酷眼啊，有小孩子的脸，有小孩子吗？眼睛啊，哦，眼睛哦，然后下面那个是脸的形状，没有，那是狗，它其实是狗，它那是侧脸，有没有？啊，对，是狗在看鱼，不是看鱼啊，不是，不是反过来，这个叫玫瑰，他写了两个字，天天，各位，真的吗？天天有有有。去拿高起来，各位！自由！我总觉得那只狗现在在笑我们。好厉害了，各位！今年五岁的 Money 原来是只流浪狗哟，但是在主人细心照料下，聪明可爱的它也重新站起来。不但有份稳定的工作，也结婚生了一堆小孩，努力成为狗社会的有为青年呀。有钱，以前是流浪，希望大家能关心流浪狗。Money 加油吧！厉害了，猜猜狗是谁？哎呦哎呦！今天为什么特别加这一段？我们林口不是出现老虎吗？后来一抓，抓到了八只，凑起来体重也没一只老虎大。对，原来是那个应庸啊。傻傻分不清楚，老虎，老狗傻傻分不清楚。所以我们今天特别给大家。鉴定一下，好不好？这里有三只狗，如果你猜对一只，我就给你5000。哎呦，这么简单啊！第一狗，请看到底是什么狗？来，这太大
老虎，老虎，狼，狼是一只狼啊！光看外表知道什么？羊，羊，羊跟羊还蛮像。那你要扣5000呢？那么长啊！你乱猜。好，你猜羊是吧？如果这只狗它刚好属羊的，我会算你对，好不好？是黄金。来来来来来，我觉得一定不是黄金，因为那边已经有一个黄金了。对呀，对呀，对不对？不可能出那么简单的嘛？什么什么圣伯纳之类的？哎呦，哎呦，有一点程度哦。好，现在答对给2000，异能界。有人养一只哦，小鬼一定认识。伯恩山犬是不是？恭喜答对了，太厉害了！而且换一下主人，有一点太厉害了。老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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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可爱！老虎，黄金猎犬，你们怎么给它涂成这样啊？各位各位，我来告诉你们好不好？这只狗价值多少钱？价值多少钱？新台币100万。好贵！老虎，它那个体型跟。跟一只广东狮没有什么差别，它很壮，好壮，真的好像在狼塞啊！这个如果在庙门口啊，庙门口它如果坐在那边了，人家还以为是石狮。石狮，对，我看到哈。好，这是我们第一只了，给你们看猜第二只狗来。哎耶，这狗里面有。但你们猜对的话，10000元的奖金。哇哇，这只很难猜啊！立文，我跟你讲，这好朋友给你提示一下，刚刚猜乱猜什么羊这样？对，还猜羊。这只一看就知道不一样了。山羊，有胡须，有胡须啊，只差没有胡须，毛色，哇，这次漂亮，而且是小山羊，有答案吗？10000块不要哦，是杜宾吗？10000块哦，打跟大家提示一下哦，长毛杜宾，漂亮，长毛杜宾啊，都瘦的，杜宾没有长毛，有可能是腊肠，有没有长毛的？腊肠腿那么高，腿啊，吃了你的腊肠狗，等一下，搞不好它是腊肠里面的姚明啊，没有，腊姚明。哇塞！腊肠里面的姚明，我去代表队的，所以答案是要公布喽。算了，有没有随便猜一下嘛？好，各位跟大家揭晓了，英国那边的爱尔兰雪达犬，好漂亮！哎呦，你看这个颜色多红啊，红棕色。我看过，我看过。你好啊，小马，哎，他真的好帅哦。对，哇，哎，你看那个颜色，感觉像，真的很漂亮哎。可是这只，你有没有觉得它这个脸跟哪一种狗很像？拉布拉多，拉布拉多，告诉你，黄金猎犬的祖先，哦，就是他们呢，对，是雪达犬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没错。那这只狗一听说这个价值不菲啊，多少钱？多少钱？一百万啊，100万，也是100万，几百万哦。今天来的都是100万，龙爱几百万哦，名犬100万，这是很难得一见的狗啦，哦。好，这是我们2号了，再来是我们3号，好漂亮哦，一起来看第三只狗，来，各位，这一只狗。猜中的话，新台币5000元。这个啊，很简单啊，这个我知道啊，我忘记它的名字啊。降降降，这是什么狗？这是梗类吧？哦，梗类是不是什么？看耳朵，牛头梗还是什么？不是啊，牛头梗是箭狗啦。牛头梗是看耳朵，难道看不出来是蝙蝠吗？好像蝙蝠侠。它的脸很像那个阿庞与詹姆斯的那个狗，有没有？哦，斗牛，斗牛犬，英国斗牛犬。所以它应该也叫什么梗吧？应该什么类的？什么梗？什么梗吗？我告诉你，没有梗，没有梗，没梗，没梗哦，没梗的狗哦，跟梗一点关系都没有哦，不会讲笑话，没有梗。雪纳瑞，雪纳瑞，把毛剃掉，不是啦，耳朵是尖的，它叫什么犬？好不好？大型狗可以随便猜一猜啊，几个字？毛剃光的棕狮犬。不要再乱讲了，又来。好了，介绍一下。全狮犬，耶！全狮哦，全狮啊！我知道它的样子啊，真正正哎，这一种就凶喽。哦，哎，这手过去哦，回来只剩下一个手头吗？这么咬人吗？各位，当时应用看到的，蛮有可能就是这个花色，是老虎，老虎，斑纹，清楚的有老虎有斑纹的，它这是虎斑的，特别应用啊。阿力哥，你这边看嘛，是不是真假？脖子有白白的。要看头，不要只看尾巴啦。哦，这次价值多少钱？啊，100万。耶！大家都100万。哎，不是，你这次比人家小哎，怎么就100万？没啦，狗不是看大小的。哦，真的吗？而且你这次没有尾巴。棉花那么一坨，不过50块，钻石那么一小粒，却要几十万。你这样解释，好像我无知哦。哎，别这么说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好，所以他们都没有人答对了啊。好。好，那我们现在马上来进入我们的考验了啊！第一关是定力考验，
狗狗坐在挑战台上接受五官的诱惑，只要离开圆盘就算失败喽。那我们现在第一关要来考验是定力考验。哎，我们要猜谁最有定力，对不对？谁能够不会下这个台子？那莎莎，你先选，因为你没有人可以讨论嘛。OK， 对，我选。这个笨妹她。对啊，他在发呆想，然后他耳朵这边有树高起来，因为他听隔壁在讲。他听这边，但他不听小鬼哦。你知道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小鬼也只有一个人。你们俩是独立的个体啊！来来来，为什么选四号？来，因为四号很乖，然后外加我觉得他小型犬比较好控制。下注多少钱？4000，四号，5000，龟仔龟仔，对对，因为他已经睡着了，已经妥着了。OK， 好，讨论好了，对，好，就是黄金多多，为什么？因为觉得他真的蛮乖，稳定性感觉还蛮够的。好，下注多少钱？你买过来，你看波浪的经历，下注5000元啊。好 ，OK， 5000、4000，然后那边也是5000了。我们一起来看第一只狗它的定力，来，来。我们第一次这么看不起这只狗，坐下，还说他这只是神犬。来，坐下哦，阿妈喜欢你，阿妈爱你哦。啊，你是阿妈？不会吧？阿妈喜欢你。你是妈妈？我阿妈，阿妈，错在阿妈。我是阿妈，我知道了。等一下，你是阿妈，怎么可能那么年轻？真的假的？等一下，哇，太夸张了。各位，真的吗？各位，我真的要讲一下啊，你是他妈妈？对呀。对不起，你给我3秒钟哈。你也不用接了，你是他妈妈？不可能，对不对？不可能，他女儿看起来那么臭了。女儿几岁？我女儿25、28。你连他几岁你都不知道？我56岁就生他了。乱讲，我50几了。哎呦，这保养真好，可以开始了吗？两位，给你们拖延这么久，聊那么久应该稳定了吧？我们是要稳定狗的情绪。你好夸张哦，大姐！耶，这个有训练过的。哎，一号小鬼啊，可以了是吧？可以吗？出菜！哎，我们最近的热门人物就是老虎，老虎来了，看到老虎来吃吧，老虎来吃吧。老虎还没出来，这不算呀，怎么会挂掉？这不算，我们是神犬，怎么会挂掉？我们家有买火车给他练习。哎呦，买火车练习啊！你来阴的，在家里已经先搞火车练好了。不是，你们家买的火车不够大台了，我们这台比较大。对对对，是买玩具的，对不对？买玩具的比较小。好，第二狗，哎，好听话，连绳子都不用。好乖哦，好乖，加油加油！哇，上不去，可以的，可能多多还好。放到他的最爱了，我跟你讲。大狗就是爱吃，对，没办法，对，咱们直接就是这个厉害了，3分熟的牛排呀，我都抢过去吃，我觉得他的口水啊，三杯，多多吃，吃，吃，不行，多多，不行，多多，多多，多多，不行，吃饭啦，多多，多多坚持吧，哇，我们主播你疯啊，我主播杨小姐脸上好严肃哦，你是狗啊，巨型巨像的，对对对，看到了。没事，先伸懒腰，没事。这只狗太不单纯了，等一下，一不中二条。送狗跟人生活太久了，用人吃的，人吃的牛肉干，多多很香，吃。我今晚上 cheese cake， you can。哇，到底多多能不能抗拒诱惑，顺利过关呢？紧接着是狗狗顶香肠比赛。哎，不可以哦！不可以哦！不可以！看上面，看上面，是不是黏住了？好，开始！我觉得太可惜。香肠一条是10000，然后先抢好。以及超震撼的狗狗特技团，你排错了，你排在那里？哎，对，他每一只他有辈分的，好不好？真的排。哎，我说真的，如果啊半夜起来尿尿看到我家的狗这样子，我会怕，吓死吧。广告之后爆笑登场，没想到林俊杰原来这么娘。他真的被吓到。请锁定周日8点档案发现场，别走开，广告之后还有更爆笑的哦。欢迎继续收看周日8点档，他嘟。
败在哪里啊？尾巴。因为他听不到我的声音。哦，被这几个神经病，你这不行不行的，没有，都是小鬼啦，小鬼太大声了啦。主人这边一直在叫他 say 他就会做。他是天，他是他的天性，好吗？对呀，对。好了，三号，这一次完全不被看好了，有没有？那个这个在，这种狗类的九孔。过动的，过动过动。来，看上去，给他来个简单一点，最简单的就好了啦。我给他一只鸭子就好了。不要动啊！坐下哦，不要动哦。哎，不可以。到目前为止，没有一只可以通过五关的考验，好吧？来来来 ，money， 加好的，不可以啊，不可以动 ，money 可以，出彩，再画，不能动哦，吧，各位，来个应景的啊，可以，不可以，可以 ，money 可以，可以 ，money 可以 ，money 可以 ，money 可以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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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money 可以 ，money 可以 ，money 可以。我说可以，不可以？你说可以？你们这些人什么心态啊？第二道菜，他喜欢有声音的，可以。不能动，企鹅。不能动，一看得多就知道他在害怕。啊，我想要，不可以动。你在红灯区停车要被开罚单了，不可以动啊。这只狗有人选？不可以啊。哎呦，真的？对，好乖，好乖，好乖。脑袋有没有杀手锏呢？好，来来来，乖啊，乖，对，这一关叫做露一手，不可以啊，没有关系，什么东西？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，选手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，我手会动哦，看这里，看这里，不能动啊，来来来来来来来，要杀手锏，杀手锏，好，那个好可怕，乖，杀手锏，杀手锏。球啊！最后一关了，最后一关了，不可以啊！最后一关了，不可以，不可以啊！不可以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，不能啊！不能啊！再说，不可以！恭喜过关！不好意思，因为我们那个有火车脱轨，火车脱轨，通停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恭喜了，真正过关是我们四号。好，那下了多少？4000，赔你5000，走1000，好吧？对对对，5000摇走，摇走，来。第二项挑战顶尖对决，狗狗在主人的指令下用头部顶着物品不动，时间最长者就是今天的顶尖冠军哟。顶尖对决，哪一只狗呢？头上顶东西最厉害？我觉得是黄金猎犬。哪一国？二号。二号。黄金。你们为什么想选择二号？一错再错呢？没有，我是比较信心。而且刚是他们害的，他是最。对，他最有本，他最有条件顶这个的，一万哦，确定吗？那一万吗？好啊，对自己好像一点信心都没有，一万，一万啊，拼了啦！莎莎，输人不输阵啊，我跟你讲，一万二啦。嗯，因为刚刚阿妈有说那个是神犬，我有感觉到他真的。你没有觉得被骗了吗？没有，你们都被骗了，那真的是神。哎呦，阿妈我还没几七一呢。哎，叫人家阿妈不公平，那么年轻漂亮。姐姐。对呀。哎，这个在日本的话，老早当女优了。女优，女优，女优，就女艺人的意思。对对对。我有讲 AV 吗？没有没有没有。我以为你们后置自己家。AV 女优干嘛？对呀，好，来来，小鬼，小鬼二号，二号他多么的乖啊！我觉得刚刚也是，我觉得是人家害的，他应该是困的，不是乖的。害的，害的，人家害，就你害。小鬼，你要说这么大的赌注，一万五了，拼了啊！这样这样，那你下一关怎么办？对不起，我没有，他赔钱了。他等一下要是没有的话，至少还有一点铜板呢。还有一元、四元、一二三四元，没有，确定吗？一万回来。好吧，5000啊，5000就好了，5000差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看看到底哪一只狗能够顶得最久呢？顶尖对决，来，查查。哎呦，好嘞，有人三代同堂哦，三代同堂哦，三代同堂。我们这个好不好？
有人选你们，他认为是神狗，加油！神狗跟神经病狗差几个字，加油了！哎，请准备，去什么？追一下，追一下，追一下，追一下。可以的话，我们就继续。知道你累了，阿妈知道你累了，你知道你累了，那你国语的哦，累了，我们累了，但是再一分钟就好了，一分钟就好了，一分钟，一分钟哦，一分钟，莎莎可能会输哎，不能一分钟。来，没，还没有，还没有，来，好，开始来，来，各位。我们现在看到一个坚持的妈妈在做不可能的事情，而且买了8斤的香肠店呢，对，就到现场看香肠不一样，对对对，丢掉了，妈妈你给他拜。好，我们就看他们要，对他们两个要玩到什么时候？其实他们，哎，妈咪玩好了告诉我们哈。其实所有的朋友们看到这样这种温馨的场面的话，其实养狗就是要这种爱爱心，对不对？家人大家一起聊天，对不对？妹妹怎么样？哎，是。要不要？你们还要坚持下去吗？还要再坚持完？这六最后一次，我们刚才在帮你们算时，这6次加起来刚好是1秒半。你看，这样算是吧？好，对啊，好，开始。好，莎莎心里的滴血。好，刚好6秒。好，6秒。来，第二只狗，请准备。来，好，哎，刘丽啊，加油！他已经睡着了。哎，这种狗啊，服从真的是太棒。对呀，完了怎么办？他想吃哎，上去，他好兴奋哦。多多，你说你小狗应该会赢。坐，摆在这边。对，他比较不容易。哎，这么厉害！好，开始。各位，哇，等一下，你镜头有带到吗？我们香肠一条是10000哦，先讲好。这条是10000啊，对啊。好，重来，我跟你讲哈。他闻到了香肠的美味了，小鬼的10000也要输掉了，开始，都不可以，完全是吧？偷偷摸摸就这样嗑掉了呀，就没看到了，会以为香肠不见。小偷看到狗这么贼的，好，各位，不行哦，他手一离开就计时啊，好不好？好。你不要讲好了，他自己讲了一个好，他就好就嗑掉了好。哎，他的狗很听话哦。你有比较会的人吗？对啊，不是拍画笔的，要拍画笔的。对啊，毛起来就偷吃掉了，不可以哦。不行哦。开始。不行哦。哎，不可以哦！不可以，不要动，看我，啊，不要动哦！哎，不要动哦！不要动哦！不要动！不要动！哎，不可以！不要动！摇头都不会掉哎！不要动！咸蛋超人！不要动！汤圆很好吃哦！好，不要动！好，不要动哦！强项是这一下，哎，不可以哦！都不会掉，哎，不可以哦，不可以！看上面，粘住啊！看上面，是粘住，粘住！哎，掉了，掉！时间到！1分钟，一分钟停牌了。想不到过动儿这么厉害，对呀，那次就奖赏他了，给他，哇，1分钟哎，好厉害！各位，哎呦，我们这只 money 那可就很难讲了，这只头很小，不想那么顶得住。你顶得住哦，你要顶好哦。给他一只小的好了。预备，好，不要动哦，哈，乖。开始，好，可以了。这一圈就过去了。开始，等一下，不要动，不要动，不要动，看这里，失败，7秒。好，所以我们今天的顶尖对决呢，冠军就是我们的3号，3号，总统是冠军啊。好，
一万元，耶，大获全胜啊！各位，现在最后一关了，好不好？哇，狗狗竞走王，一般狗都能够站起来走路，对不对？对，有没有？这今天这四只啊，都能够站，但是它谁最能站呢？请选择。我觉得，你们好像也没有了。快了！你看，一号站起来了，一号站起来，看，全部啦！一号，我觉得，我觉得是一号哎，因为我家曾经也有养过一只白，是贵宾，但是是白的，它也很会站，它不是贵走。我觉得你拿一个食物，它可能就跟着你食物那样走走走。莎莎，你的答案是养狗的经验。我觉得我还是要赌神犬，因为它刚刚已经站起来了，被神犬，而且我觉得它不可能什么都不会，一定有一个强项，因为会发现每一只狗的强项都不同，它的强项就是美丽而已。难道选？好，选一号，一万二的。好嘞，小鬼，我选三号，一万元选三号。对，确定了，确定。各位，现在已经下注完成了，在面前的是一个跑道，50、100、150，一直往下下来。对，到底丢手榴弹哦，丢什么手榴弹？当兵啊！我们要让他们来走，看哪一只能走最远。好，好，我们先看一号神犬，来，请准备，来查查，查查，加油，站起来，神犬，站起来，我妈妈来引导他。台湾的零零来卡卡，不要学，变鬼啦！怎么加冰刀？给他捉跳没啊？站起来，莎莎，你确定不会站吗？神犬，神犬，没有，他一定会，他一定会站。他刚刚站很久了，真的吗？真的，刚刚站很久，他们有人有看到，真的站很久，有人有一直在解释，有录下来。妈妈，阿妈，我们今天被骗很多次了。你恭喜神犬，对啊，又说你又买火车，又买香肠的，对啊，他没有一个过关的。起来给他看，那个怪叔叔在说我们不行。我们的生父母养的说我怪叔叔，怪叔叔。你可以走啊，起来。哎呦，再见。有。到底神犬查查能不能在怪叔叔面前大显神威呢？还有超震撼狗特技马上登场，什么样的疑点让柯有伦哭笑不得？可是到自己找的时候，怎么变这样子？就是一种吓，我找不到哥。请锁定周日8点档案发现场，别走开，广告之后马上回来。欢迎收看周日8点档 Part 3。25公分，第二只狗，请准备来。多多来，请就位。多多来了，这种站起来就厉害了。会哦，这个也是会站。这就厉害了。猎犬太大，是没有人选啊。主要是为什么？你知道，因为它身体太重。对啊，头很大。来，多多开始喽，站，走，走。你这叫跳好不好？你这叫跳好不好？跳比较好。站起来走了。再跳？难道再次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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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！他只会跳了，只会跳了。失败，同分。好了，第三只狗了，哎，小鬼就看你的了啊，只剩下小鬼的狗了。我胖宇了，来，唐宇，不要让我失望。这边走直线。唐宇，今天没有表现啊。哎，三号老板，你有需要，你再来认养的就把它还回去。好。失败，恭喜100公分，好，100公分，那只剩下4号了，没人选了，我没人选了 ，Money 4号，来 Money， 他这样子圈出来啊，走啊，真的可以吗？真的可以吗？请准备，预备，应该是幌子吧，连食物都不用哎，走，这里，方向走错也不行哦，拿过来 ，Money， 来这里啦，他可以倒退啊，走错。那个水到这里，好，走，牵着他走也可以，没关系，对不对？啊，走，牵着他走也可以，没关系。他想要跟着主人走，是你走前面。他的主人在，他的妈妈在外面。哦，干脆叫他妈妈一起进来走算了。为了妈妈，妈妈都出面了。你跪一边，开心哦。他，你有看到这个妈妈平时多疼他了？对呀，有没有？才有办法。对，找妈妈。走，我们走，走，来，走。这只狗不只会走，走到让你觉得莫名其妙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可以走6公里。啊！哎，来了，哎，全家都有全家族了。来，哎，每一只的好活泼啊！站起来。哎，每一只通通会走，都会走，都会挤它。哎，安静，
那是沙巴鱼哦。那跳啊！排队排队排队，黄妹排队两千。哦，排两千。你呀、啊、你呀、啊、你排错了。排队耶！你排错了，你排在哪里？哎，对，他每一只他有辈分的，好不好？排队排队，排好，再一次，好可爱的，排队开始排了，开始排了，咖喱酱，好咖喱酱，好，走，自己走，好可爱哟，走走走走，好可爱，最后那一只老是落单，老是偷鸡摸狗。哎，我说真的，如果啊半夜起来尿尿看到我家的狗这样子，我会怕，吓死。我都会怕，但是来这么大一只车子可以啊，走，推得动啊，好，走，拍啊，拍啊，还好，我来要求我记得会痒啊，第二次，来来来，他还知道自己要插哪里，哎，他还知道自己位置在哪里，自己要插哪里，哎呀，你的小黑感够厚，蛮大的，对对，你好，排队，还乱挤位置啊，你排错了，你排错了。哎，他每一次身高哦，高到矮，还按照顺序的。我们干脆给大家出一个外景，出去看看好了。来，掌声给他们鼓励一下，来。慢慢走，好一个超强的 Money 狗军团呐、啊！这样的超级才艺，让我们来看看背后的故事吧。有钱较早吼，我打的鹅喊我行的时阵啊吼，去有网络来的网友吼，我讲我是人虐待。嗯，哎，真的我是不认为，因为我是想把他说这只流浪狗啊，把它教化成比较有用，参加一些公益，反而更好。就是这样的爱心，让 Money 自然而然发挥了天生的才艺，还曾经用双脚走上6公里的距离，争取了社会大众对于流浪狗的关心。就连日本名犬雅夫都特地来找他做朋友哟。Money， 为了流浪狗的将来，你就快乐的走下去呗。听说他还会弹琴、啊，真的吗？哇，好厉害，多才多艺的狗狗呢。这里这边呢、啊，这边呢、啊，哎，对对，他好可爱。好，坐好，好好对啊，弹，对哦，好棒，很好。哎，再弹，哎，低音啊，低音啊，这边呢、啊，哎，对，来啊，再弹，好、哦，对，对哦，哦，好棒，好棒啊。好，再弹，再弹，哎，对，哦，他弹的是催眠曲，没有，都，所以你看，您就是对他没研究，他在模仿，模仿，哦，好棒，萧敬腾嘛，不是有清风大道吗？对对对，对，啊，自弹自唱，对，哦，哦，好棒，好好，哎哎哎，哇，所以不好意思啦，今天你们全部干归。好，再次谢谢他们，休息一下，进入更精彩的周日八点档哟。那不是 A 人跟林俊杰吗？见鬼了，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？两个巨星进来了，出来逛大街了。还有 A 人，不是，你怎么会出现？你是不是要最近在出唱片啊？对，要出唱片啊。出唱片，你们两个也。姐出唱片，我知道啊。恭喜两位啊！对，又要大卖了，好不好？对对对。你怎么这么年轻？下次唱清楚一点。很有特色，很有特色，有个人味道啊。对对对。不过你们俩如果倒过来也蛮不错。倒过来，你唱江南，你唱那苦涩不得。对不起，我因为我今天时间比较赶哈，我们要这找这个社区里面有一部叫58号还是什么，我们赶着要走。下面的，好，拜拜了啊，那下次再来上我节目嘛，好不好？可以了，专辑大卖好不好？对啊，您来这干嘛？我们来上那个案发现场。好，走吧，走吧。你们下好了没？走吧。见鬼了！所以今天选日不如撞日啊！啊，案发现场躲猫猫了。
两个男主角出现了，就是姐姐还有我们的 Alan。谢谢哥哥，等一下才从那边爬上来，怎么喘成这个样子？可以啊，我们两个你平常有运动？我们下坡跑上坡，哎，对不对？所以走下坡就不会那么累，本来不会这么累。其实重点是因为吃了两斤的奶鸡，吃两颗上火就对了。各位，这个时候要做一个我们全部的艺人都最不喜欢做的一件事。什么事？走下坡。啊，不要，我不要，我还没有上坡，下个，我们还没有上，我都没有上坡过，怎么能说走去又回？你上坡，你自己去上坡。回来，回来，回来，宁静社区不要吵了，真的不能够走下坡了。听说就这一户，来来，兄弟姐姐，来来来来，哥哥，来来来，这个这个，这户人家大姓贵姓？嗨，啊啊，嗨，哎哎哎，哎呀，你好。男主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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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哎，贵姓？贵姓？姓吴，姓啊，也是姓吴的本家嘛。哎呦，自己人呐！我还今天第一排小朋友蹲下，一二三，蹲下。先介绍爸爸妈妈，爸爸，爸爸，来来，哇，你一口气生六个，生产爆国啊！没有，没有啦，三个。好，我儿子这个也未免太大一个了吧？你也是小朋友啊，大女儿，啊，大女儿哈，对是。然后这个是邻居，对，这个是舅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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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这个嘞，对，新妈，新妈，好朋友啦，舅妈，新妈这样，哈，啊，这个这几个嘞，同学，同学啊，好棒，这个一看就知道是儿子了吧？对对对，哦，好像哦。哎，我们像宅的。案发现场今天来到的是位于木栅的吴先生家，五层楼的独栋建筑，一楼的阳台布置成了一个小花园。家中的客厅及餐厅都摆放了各式的水晶艺品及艺术品，丰富及美化整个环境哟。客厅旁的钢琴房有钢琴、小提琴等等三位小朋友学习的乐器。到了二楼，小客厅是小朋友和同学打电动和讨论功课的地方。走到的两侧是客房和两位小朋友的房间，而墙上贴满了贴纸及各种玩具，当然是二儿子的房间了。上到三楼是吴先生工作的书房，以及充满南洋风味的主卧室。另外还有一个可以远眺山景的阳台，所有的疑点就藏在三层楼约九十平的空间之中。为了壮大声势，吴先生邀请了小孩的同学们一起来参加游戏。负责藏匿的人员是吴伟晨、徐振林和许丽媛三位小朋友。先看荧幕的是声势浩大的亲友团，而提供我们心跳反应的是美丽大方的吴太太。今天很开心，我跟你讲哦，是有两个巨星来到你们家里，一个是柯有伦，一个是林俊杰。你敢看没？可有人劝我，你再对一条路。哭笑不得，哭笑不得，我的我的爱家家家的，哭笑不得。啊，林俊杰的是江南啊，有没有？江南命那曹操有没有？曹操，曹操，哎，这个上一个是曹操了。碰到这里就是年。唱的两个都好好的，又出新专辑唱片，今天就来了，好不好？欢迎两位出场。欢迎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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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哎，吴太好，阿吴先生，吴先生，吴大哥，他叫吴小孩，各位各位，吴小孩，各位各位各位，这是吴太太，这是吴先生，搞清楚了吗？第一次曝光了，还不赶快叫大嫂？我姐，我姐，我姐，大嫂。哎，请问你怎么忍得住啊？你应该跳出来拿个棍。尴尬哎，没有，他忍住就算了。我跟你讲，他还跟着一起叫。卖啊，对了，对多少？他们两位啊，今天出唱片，咱们就直接，好不好？应该先唱的。要不要？要不要听一下现场啊？胜利！哎，孔哥，哎，谢谢。哎，陈哥。这个，以后来这个节目直接都写宪歌，宪歌，宪歌就可以了。所以发给我们的之后呢，他还是收回去。宪歌之九孔，宪歌之小红。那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这个照片的嘛？哇，狂放哎！什么狂放？我跟你讲啊，加改嘛，加改。不错的，害怕。阿弟阿弟爷嘞，你呢？我的还没出，还没出了。那你先回去啊，先回去。先带走，带走。我也
Welcome to my world， 来唱，欢迎到我的世界来，欢迎到，好，就是这样。Welcome to my world， 是否能看见黑暗之中是太多，请你不要让我再回头。Welcome to my world， 是否能听见我已发出求讯号，可是我想没人能听见。现在歌手能够唱现场的人不多了。看到 Alan 啊，每一年都有他的进步啊，我们心里面看的就很感动。他以前他是退很多还是？人家从零开始就越来越好，越来越好。所谓的成功就是什么？就是超越自己。哦，对不对？今天比你的昨天好，后天比你的今天好，大后天比你的后天还好，大后天比你的后天还好。对对。大大。很老实，很老实。差不多是这样，好吧？那你的歌，你的歌来。我的歌叫做比较特别，比较酷一点。想该不会翻唱哭笑不得吧？那就原唱一下。对。来来唱一下。杀手。杀手 Killer，Boy Killer，Woman Killer。那是你，杀手，厉害，来杀手，来一下，来一下。轻轻放松摇摆，在你300米之外，数着心跳等待。他的歌名叫杀手啊，从那时候起来，没有听到啊，杀手这两个字又啊，吴先生、吴太太，他们两个完全听不懂，站在。真的哈，所以你看我开玩笑 ，rap 的始祖啊，哎，好，各位60000元就在这里了啊，姑娘，嗨，少夫人，嘿嘿，干什么？干什么？看就好了，这个还没有，这个还没有，这个真的是新钞，我告诉你，我们这新钞绝对是诚意的，有一个特色，它每一张号码都是一样。他不一样，他是有台的节目才一样啊。我你检查一下，好，而且来来来，长得一模一样。各位，60000元就藏在这里。嗯，你要帮我们守住这60000，我就帮你们播歌。好，对不对？好吧，后面我们后面就播歌，然后如果被找到的话，播歌没得播了。我们60000快送出去，60000元我们送出去了。你们没得播歌，好吧？好，小包起立。好，厉害。哎呦，你看到没有？军事化管理，没有看到。哎呦，哎，站台真高呢啊！不是，他们不高是因为你矮。我矮，你看他长得像谁？还有宪哥，他上他那一台破鞋都要搬小凳子，好清楚。礼貌，哎，宪哥算是巨人呢。啊，够了够了够了，哎，小胖，等一下，好好加油了啊。他先把他们两个带出去。啊，对对对，现在我们尝一下，好，尝一下，尝一下，马上好，马上好，来啊。好，1.1藏在这里啊，很清楚。大象不可能落起来嘛。啊，大象都是要叠起来。对，叠起来。而且你知道吗，宪哥？啊，这个一点那么清楚，你没看到？啊，有了啊，有了。哎，小贝，小贝。哎呦，哈，巧夺天工哎。各位，这象牙的牙，这个是用饼干做的。饼干。好，哎，你们真的是太过分，好恶毒。这是一种巧合吗？我觉得这是一种。还有这个，这个也有问题的。弥勒佛不可能胀气胀那么厉害。还有一颗树瘤来雕，哎，来来来来来，树瘤，过来过来。在这里面，就搞一个柜子在这里，原来就是哦，然后盖起来的。哦，这个不细心。哎，但是这个颜色，这个有一点送分。外面还挂一幅。哇，对，哇，弄完之后呢？哇，给我给我，再挂一幅。了解了解，哇，这个人太厉害了。但一旦画穿帮的话，他如果手去碰的话，就挂掉。对，一个人会一点。好，来，后面。这是音乐教室啊，小提琴啊。小提琴有什么问题？没调音啊？你会拉吗，先生？当然会拉，不会拉。漂亮啊！巴顿河慢慢流。哎，怎么懂你们说那戏哦？怎么拉出错？各位，你就睡。键盘上面有两条弦，又多了一条，总共有没有？小提琴跟吉他不一样，吉他是6弦。米拉瑞手吸咪，吉他只有5弦的，你知道吗？你的 K 笑，吉他6弦，米拉瑞手吸咪。对对对对对，啊，米拉瑞手吸咪。你音乐东西不要跟阿丽争辩嘛，讨厌了你。这小提琴应该要有4弦，它也多了1弦。1、2、3、4，
五，对，那拉琴特别要注意，不要戳到人，像这个就会戳到啊，好吧，多一弦，哦，那本身不会的话，应该再考一次，吉他几弦？六弦，小提琴几弦？四弦，凯文名模，四弦，嗯，我们怎么都知道，对啊，是不是？是陈思璇，对，四弦，好，两个一点，两个一点，一个人，一个人。 我靠，哎，太牛了！不是啊，老米西了，米西流了。现在是尴尬，是从这里看得到脸。那重点是流汗花明又一村，有点像宪哥我们吃的牛排的那个油花，有没有？没有，他这就有点像那个玫瑰石，有没有？你知道吗？宪哥，什么？玫瑰石的一个摆饰。那我们今天有很多不一样的策略嘛，对不对？对，今天柯有人跟我借鉴，会有一些比较不一样的策划，就是比如说。 因为我刚刚瞄了一下房子，就是蛮多那种复古的古董，古董，所以古董要怎么样测试呢？就是一个人拿起来，哦，往地上丢。如果错的话就是真的，对；如果错的话就假的。所以古董测试我会这样测试，然后电子产品就靠。这样子我们输了，他们也赔不起，因为一个古董可能就十几万。也对，这样割也打不到，然后要赔人家，对，这不好吧？所以。 小心一点，小心一点，拿出来敲两下就好。啊，Alan，你来管这个古董部分，我来管山西的部分，比如说电视机啊，比如说电器啊，对，电子产品我比较熟悉，对，我们来这样子，要怎么样？你要把它电线全部拆出来，然后看电线可能是假的，插头可能是假的，对对对，之前看过那个节目，对，没错，那吃的呢？吃的，是你来吃好了，我来闻好了，我鼻子比较敏感，我来吃，哦，对，我到处闻啊，因为我家养狗嘛，所以比较敏感。好，那我就负责是拿起来就。 对，我到处闻啊，因为我家有养狗嘛，所以比较敏感。好，那我就负责是拿起来就。然后我有什么可疑的，我就叫你来吃。哇，来，这样会不会有点不公平？不会啊。OK，好，顺其自然最重要。入门玄关处，哎，玄机就在此。哎呦，来看看，哎，法令纹书、法令纹膏，而且这个地方不宜久留，反正就有这个就。这就是一个宜久留，为什么？好热，给，胖子，热，来了，先想出来了，这是笑死人了，四个一定一个人是吧？哇，来，哦，你是两栋那个套厅把它打通了。对对对。哇，黑男是双拼哦，够呀，这里是一个经验，有没有？我以前就买房子一栋、两栋，啊，想要哎，楼板哈打通啊。 打通就接在一起啦，那然后就这样哇，很宽阔嘛，对不对？一边五十几平，家里一百多平，三楼三四百平，全家住在一起。贵呀，结果哈，我妈不敢来我家。为什么？因为哈，她那个高度要下来我家爬，感觉那个落差差不多有一米多了。哦，那个时候就没有设计好了，等于说她的三楼等于你的二楼半。二楼半，哇，所以这个要跳来跳去，注意一下，他们要说这个哈，这么好，也是跳来跳去。 我妈当小偷啊，来来来，这里有一点，这里有一点，过年嘛，过年，喜气洋洋，画串鞭炮，这应该算送分的吧？对啊，这个有时候很难讲啊。好，来，带我，还有两个一点，这边，哎呦，王建民啊 ，King of the Wang， 台湾之光，台湾，这个骗我们骗不过，完全骗不过。但是我现在，姐姐骗了我，姐姐我跟你讲，新加坡没有棒球，他们对于新加坡没有棒球，他只懂足球 ，Alan 喜欢篮球，对，所以说篮球和足球他们的强项，棒球他们不懂，对，那 Boston 是不对的，要讲正确才行，对对对对，因为我们有一个非常特别的这个作战计划。 很特别，要跟别人不一样。为什么呢？今天的就一个东西，只有我们两个，对，需要这样子作战计划。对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两个有非常特殊的一个东西。等一下，作战计划是什么？作战计划是什么？我们今天很认真，不能笑，不能笑，因为很严肃，很严肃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呢？因为如果笑起来的话会变这样，看不到东西。我们两个看不到东西，眼睛太小了。对，是眼睛太小，所以作战计划是要很严肃，很严肃。 睁大眼睛这样子，对，因为笑再笑一次。好了 ，OK， 不要笑，不要笑，好，来，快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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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可以笑。OK，开始。哪里？这里。哦，充满了花花世界。哪里？正点哪里有问题啊？这个还没找到。
在桌上，我的妈呀！人体按摩器，不会吧？不会吧？桌上，看你多久可以找出来。我跟你讲，我刚才找了四分钟没有找出来。那你是应该有那个？不会吧？应该没有机会吧？各位找不到吧？ 各位，对不对？陷入焦灼了，对不对？你完全看不出来，出来我们才会。你会觉得你现在的智商忽然消失了，对不对，宪哥？啊？你不要告诉我，嗯，本来只有两个小孩，现在多了一个吧？为什么我要看四分钟干嘛？啊？哎，这个是啊，不是，不是一二哎，本来有四个，对呀，然后现在变成三个，没有，本来有五个。 哦，本来哦，小孩少了一个，对啊，然后现在变成三个，这个没有吧？最后一个，少了一个这个人吧？哦，本来哦，小孩少了一个，然后现在变成三个，这个没有吧？最后一个，少了一个这个人吧？是谁啊？太监，太监，不是啊，这个，哇靠，他们拼了命要这六万，连这个一个新加坡来的也不认识台币啊，就反正让他们自己去找了哈，都，新加坡来认得台币，因为他们也是来自于赚台币，对啊，还有两个人，好，再来，里面可以小朋友，哇，你今天躲在里面是最轻伤的，来，我跟你讲，空间最大，空间最大，大哥啦，你等一下，如果赢被揭穿，你就带着这个下来，假如输就赢输了，下了他们屁滚尿流，结果，哎，拖延的时间，因为还清理大小便
太贱了！太贱了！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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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边还有吗？这边还有，两个人，还有人，还有人，哇！阳台有什么？阳台应该有人吧？各位，各位，来，因为以我们的经验，因为敲一下，哎，没有水，对呀，就怪了，你家没缴水费。 还没躲进去，他躲好了，各位。躲好了，各位。哎，不要动，不要动。好好躲好躲。哎，我又水下来，不能动哦。有水下来也不能动哦。好，这样好像。哪里好像？脚说起来。夹到。好，收起来哦。脚水下去也不能动哦。哎，可以吗？不行。这样好，可以了吗？这样呢？这样。不行啊。夹到哪里？站了。站了。一个。夹到哪里？再一点点。站。好。好好好。注意哦，有水下去淋到你也不能动哦。好。 因为这是一个洗手台嘛，怎么那么笨？洗手台为什么要浇水？没有啊，洗手台为什么要浇水？我跟他聊好累。好，立刻叫他们两位进来，上，走 ，Go Go。 好，来了，来了，好，来，欢迎，来，宣读他们的权利义务，告诉他们，你们有40分钟的时间。 在40分钟内，你们必须要找到3个疑点，7个人，屁啦，7个疑点，3个人，再给我们一次机会，再给我们一次机会，你是对的，对的，7个疑点，3个人，好不好？进了这一招，我们就开始，而且要积极哦。我跟你讲哦，真的很难，今天他们要6万，你们要打歌，新歌叫。 Welcome to my world。你可以把它拦下来了。Welcome to my world。Welcome to my world。这个单元叫 Welcome to my home。你的新歌叫什么？杀手。Killer。从进这道门就开始了，预备。好。开始啊！加油！加油！40分钟计时开始。加油！这两个好像，你们两个好像疯狗哎。从那边开始都有。 但是千万不要破坏到人家的家具，好不好？让爱上牙饼干的疑点，尽在咫尺啦！林俊杰会发现吗？扣大麦照广告之后马上回来。欢迎收看《终于把你绑好》。从那边开始，怎么都有。但是千万不要破坏到人家的家具，好不好？千万不要破坏啊！妈咪，在一开始不要那么紧，姐姐们，大家都叫你们不要那么紧张。
绿色的我看到帅哥就脸红心跳，小鹿乱撞。啊，真的好想白一点。小鹿已经很久没有撞了。千万不要过来啊！你们可以看，干透了。哎呦！哦，找到了，找到了。是饼干。哈哈哈哈！太简单了。啊。快就找到。什么事？什么事？两位，哇，大象的这个鼻子呢？不是，怎么样？喂，那个不是鼻子啊，这个叫大象的鼻子，象牙的鼻子。原来是这个饼干。各位，是饼干吗？你吃这个。我重新对你们两位评估。哎呦，我原先这个觉得因为。对，他们克掉了，证明那是饼干哈，它是可以吃的。你不要吃那边，那边很脏啊，因为它在。对，那边是插在鼻孔里面，而且我们还用胶水把它粘起来。恭喜找到疑点一个，厉害了，厉害厉害，六个疑点三个人啊，厉害厉害啊，这个是真的，30秒里面的，是真的。在时间过多久啦？是这样。还有没被发现？时间过多久啦？51秒。哎，那个女的实在哈太笨了，不是，基本上哈，女生哈对于这个理工哈稍微差一点。对呀，好，时间剩下多久？剩下39分08秒。你们两个应该很少在一起完成过这件事情。我看电视，我们两个很少在一起，对呀，做这样子的活动，不能笑，不能笑，不能笑。哎，不好意思，这边没有，这边没有，这边这个。这一区没有，这是我们的基地。基地台，对对对，哇，乐器。哎呦，秀一下，秀一下，秀一下嘛。哎，弹一首歌来。哎，基本上要蛇要吓一跳。哎，来，哎，戴好，戴好。钢琴，钢琴，钢琴，表演一下，玩一下，玩一下，玩一下。干嘛？钢琴当中有这个假蛇，这是我们的吉祥物。你觉得它不合理吗？不合理。它叫小青，小青。对对对对，吉祥配你们的，对。配我们，所以它不是疑点，它不是疑点，它不是疑点。哎，谢谢啊。真的是在练钢琴，你们会不会弹啊？不要浪费时间，哎，不要时间了。你看，好，两只刀，五两只刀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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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时间。不要浪费时间，时间呐！注意听那个声音，我们靠近的时候会白掉一块。你认识这一尊是谁吗？这没有用。真的吗？你认识这一尊是谁吗？我认识了。谁？罗哥，不要跟我一直聊天啊！他们怎么一直跟我聊天？我跟你讲过，这一尊他当然是有目的的。这一尊是谁？你总要知道嘛。达摩祖师。哎，对对对对对对，祖师就长这样子，没错啊。对对对。那你知道那些水晶是要干嘛的吗？我知道，就是有带来幸运的。对对，没有没有，错了错了，那些水晶是拿来卖的。他们应该在，他们在骗我们，拖延时间啊！刚刚你们两个啊，小心啊，我继续在那个。什么事情？没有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没关系，那个本来就是要送分的，对不对？没事，没事，没事啊，没事，没事，不要乱吹啦，没事，没事，只是想知道这是什么东西而已。这样，哎，这边有剪刀啊，收起来呀。对，我先我擦一下，因为我觉得他那个脸怪怪的，这个家里怎么清洁没做好？来，黑兰像榴莲，黑兰，你看姐姐，来找工具是吧？对。哎呀，你问我就知道拿。不要！手下留情，手下留情。哎，他的费用不多啊，不要不要做这样生命的牺牲，要生一下，等一下。是人脑吧？被抓到了，像话吗？真是的啊！干嘛呢？哎，吃个荔枝吧。吃个荔枝。好，辛苦了，辛苦了啊！好，找到疑点又一个。加加加！还有我们疑点三个人。好，时间过去多久？嘿嘿嘿，两人保持严肃，睁大眼睛的策略奏效，才3分钟就找到了两个疑点了。是他们两个找不到我，找不到我。这里好温暖，所以不小心被找到。好无聊哦，可是可以走来走去，还蛮好玩的。我觉得你不缺。找到的话，后4分钟啊，就不要找，我们就直接打歌就好了。直接开演唱会了。对，我们就走回下楼下钢琴那边啊，我们就自己自己打歌，自己弹自己唱。聪明聪明，对不对？因为找不到他们要播。上去楼上，打开楼上，好，楼上。哇，这家很大哎。那边有什么？借个热水桶，留热水。那我先上个厕所，不好意思。
我你洗个澡。都是这样子的，一开始都很开心，在那边打打闹闹，我们这样来这边上个厕所好了，哎呀，吃个奶鸡好了。到最后在紧张的时候，我跟你讲，自己这边吓得屁滚尿流。OK， please。OK， 我要看。看到什么东西？没有，我哪会挡到什么东西？好像你被找到了。两个一点，对，两个一点，一个一点，一个人头。听说这节目心机很重，哎，你可以咬咬看嘛，搞不好是糖做的，你咬一口看看。是吗？我们上次就用糖做的啊。这不是，你咬一口看看。我咬了啦，不是了。你看有咬吗？你再咬一次看，是不是糖做的？不是。看到没有？多聪明。哎，哎，我知道了。我要出去，刚好遇到你们要进来啊。你知道我要做什么吗？你要做什么？你看我的心机多强。我各位要去丢荔枝，拿荔枝去，赶快！这个在这边，他一定在这边整理什么？哎，你很久没休息了，五点啊，休息一下。我是真的没有看到什么，这是书包了，应该不可能。你看，在墙壁上那被子，这两个笨蛋都没事翻床上干什么啦？这种地方应该不会挂了，我觉得。哎，衣柜，衣柜啊！啊，不是，不是，不是，有老鼠。谢谢你们两位的配合。谢谢，蛮酷的。这两个真的是为我们这个节目啊增色。哎，能不能配合一个比较娘的那一种？对对对，我们能不能配合几次？从里面这样子转。没有，这样可以的啦。一起向前踩，二三。啊！你看，都吓到他们了啦！好讨厌哦，我知道为什么拿那个对呀、啊，他们两个真的是哈慈禧太后身边的红人呢，太贱！对呀、啊，太贱了！哎，马上想到，马上就这样子喽！想到了，告诉你们，他们两个不会打棒球。对啊，放心，而且他们有时候讲错名字哦，因为那个柯有伦他只喜欢打篮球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，我们制作单位多知道他们的底细。完全没办法。对对对对对对。难道他们看不出来这个不能打网球吗？难道他不知道这是擀面棍改的吗？难道看不出来不可以打网球吗？是不能打网球啊，打蚊子用。很难找啊，他们在旁边 KV 也出去一下。怎么样？王建民，王建民 ，King of the Wong，King of the Wong，NY， 为什么写的 Boston？ 为什么？为什么会被抓到？他有说他是王启禀老爷，启禀老爷，老爷，王建民被抓到了，王建民被抓到了，一个头，一个王建民，一个象牙，对，没了，就这三样啊，还有几样？还有三个人，还有三个人，还四个一点，这个应该没什么，谁发现的？啊，就把它盖起来之后，就看到王建民应该是纽约洋基队，这边就来一个波士顿红袜队。就被抓到了，所以是柯有伦抓到的。是谁抓到的？啊、他们你上去是看什么？我也是你抓到吧？我再去看一次再下来。你跪下好不好？到底是谁抓到的？到底是谁抓到的？这个算不算？这个假鞭炮不算吧？哎，我觉得这柜子应该怪怪的，好像每一个打开很累的感觉。哎，为了。两位，不用再假高潮了。我们时间还有多久？还有31分38秒。哦，我那还好啦，因为高文金啊，才找到三个疑点 ，OK 啦。也是房间里面找到了吗？没有，进去里面看一下。对，因为你一直在那边等我们，所以我们就进来了。我们这样再来。
这个有点可疑了，因为就是感觉上这里这个遥控器指的方向有点不对劲，下面是不是有点对，一点是看得到的啊。对，对啊，董哥，董哥，有，这一家的品味非常好，你看怎么样？檀香，檀香，你知道吗？而且是上等的檀香。这如果说你把我里面不理它，满是的芳香。那这种层次呢，一般呢，穷人家是没有办法达到这个境界。是是是是是。哇！哇！你会发现我的。哇！哇！哇！天地地。怎么样啊？走啊，姐姐，走啦！浪费时间，浪费时间，走。把另外，哎呦，有上去，还在二楼。我去看一下到底怎么样，待会跟主管报告。什么事情？有人都躺在床上。找了几个，找了几个。你们没找，没找到。你们不是睡觉的，没找到。你们现在才找到三个疑点呢。对啊。你不是常看吗？你们有人发现谁？自己来找这么困难？不是啊，谁的？对的。找那个啦，那个鞭炮那个火腿。我以为那个鞭炮没有火腿。好，好骚一下。送问题，送问题。这边。你被人家耻笑，被人家耻笑哎。你被人家耻笑，鞭炮变成这个鞭包有没有？还有变成 hot dog， 哎呦，可以加 Q 呢，加 Q， 味道怎么样？好，应该好吃，好吃啊！不要吃生的，不要吃生的，不要！每当每次都不用关心，怎么可以吃生的？关心坏身体怎么办？来，喊我先，正常，好，来。八天就好到，你这样这么不好的吃饭，神经病啊！你还大便，你还吃太？对呀，这什么东西？好，我想找到疑点又一个。哎，四个疑点啦，四个疑点，四个，还有三个疑点，三个人，还有三个人，还没找到人呢，还没找到人呢。不好了，鞭炮找到了，我们还剩下多久时间啦？29分。其实还好，他们进度超前一点，但是我们都是那种基本上送分题，他们找到的，已经过11:02了。楼上先楼上好了，快12分了。楼上不要再往下，最后收一次。大家注意哦，前面都会比较简单哦。我们还有比较难的，尤其是有没有？我这样提示你就了解了。我跟你讲，我花了4分还没找到，你看有多难。没有10分，只有4分，20分你讲出来，我还要做人吗？真的没有，不是20分哦，是4分。还有4楼哎，4楼。俊杰，看到没有？不简单，对不对？常常看别人在找，其实你真的自己来找的时候非常辛苦。我们只能找到那些最明显的。对，而且是送分题的这个地方，真的是到。这是什么？怎么啊？你的手是谁的？是我的手。电脑，我们把电脑拆开来看一下。电脑。对啊。基本上电脑东西。电脑里面难道会变成一个水族箱吗？我们还有两个人，你找到？三个人。三个吗？那个人头算疑点。真的吗？等一下算疑点，好不好？还有三个人都没找到。你们一个人都没有找到。啊，那就找到。有点担心。哎，夫人，你的心率好像有点不对。他那帅哥小鹿都会乱撞，你记得小鹿很久就撞死了，现在还会撞死。你的眼光越来越低了。这种叫小鹿啊？应该是老鹿了吧？20年前是啊。两个笨蛋都已经经过一次都没发现我。你们担心，我们制作单位比你们还担心啊，全是我们要送啊！你们两个要加油啊！快点，俊杰，有人，我们已经连续4个礼拜已经撇了24万了，不能再撇下去了，公司快垮了。哎，你们感情这么好，你以前怎么追她的？就打昏拖回家，然后醒来负责任。哎，我未婚哦，你现在交给我，真的是这样子吗？我看到一个喜欢的，打昏拖回家，打昏就拖回家。对，然后叫他负责任。对对对。原来结婚这么容易。对呀。他看得到124人。他们现在在哪边？
在三楼，那间应该还好，那间没有，我要哭了，赶快找，赶快找，才是当务之急。，看到没有，宪哥也在苦中作乐。等一下，你看这里，有一个镜头，所以我猜这边。没有，每一个地方都有镜头啊，因为我们都出出入入的地方都有。小孩子不可能躲在这边吧？出来吧！哎，对哈，你们三个小孩都没找到一个。对啊。真的，我跟你讲，真的，这个速度要再加快那么一点点，否则你们可能会错赛。刚刚好像才二十几分钟而已，这个可以你看。严重落后哎。好像应该想不到这里有个暗门吧？哎，这边还有一个，等等，三个一点，三个人这么难找，你应该不会，不会啊，走出去看看。哎呀，他们开门进来了。今天这个房子很大，它一二三楼。没有，其实它大倒是还好，那就是分的楼层比较多。对对对，所以必须要跑上跑下。上上下下，我刚刚没有讲说那洗手台吧？没有啊，找到了。为什么？哎，请说个原因，让我们了解一下。对啦，这个水盆是假的。哦，是假的。那有什么假的？来，它是废弃的水盆吗？哎呀，倒水，倒水。就是摸起来像道具。对，有吗？有。那我们把它踹破看看。有什么地方可以说它是假的？拿起来看看。哟，糟糕了！你要认贼作父还说哈喽？哈喽，来了，辛苦了，来来，抓出来，帮我把它带出来，把它有点辛苦，太热了，小朋友，哇，有没有？哎，哇，今天的温度，今天温度35度，我的天，这个还好吧？它这一支啊，但不太管用，这个干嘛？哦，风扇。哦，原来在里面这一点东西。你救了我们两个大哥哥。好的，抓到。送到一个人，谢谢两个人，还有两个人，三个一点，三个一点，总共还有五样。耶，失败，失败，失败。剩26分钟，藏在洗手台的弟弟也被发现了，只剩下两个人，三个疑点。好饿。拿到6万块，我买故意也要找其他人来我家玩。水槽里的小朋友被抓到了。照片啊！看着眼花缭乱的桌面，柯有伦跟林俊杰能够发现钞票上的疑点吗？内容非常精彩，千万别转台哟！欢迎收看《中日八点档》Part Five。照片啊，一个小孩，三个疑点。哦，这个小朋友，哇，你好多。然后呢？他说，几乎都单品哎。他说他下来说一句话呢，哇，我真希望所有的人都被找到。然后他居然跟林俊杰还有柯有伦做一个动作，做什么动作 ？Give me five。你跟他们两个 give me five， 我有看到。你这个叛徒 ，give me five。你到底是不是儿子？你不是吗？哎，这家不是你呢啊！这家不是你，隔壁啊！我就知呀，对不对？我现在被丢丢了，还给我三个疑点，两个在书桌，对，有吗？在书桌上。我都没看过2000块的钞票。2000块没有？2000块没看过。嗯，我是可以一千最大。嗯，哎，我问你啊，哎，1000块我都没看过哎。我问你啊，因为我是存着。我问你，你今天1000块上面有几个小孩？嗯，4个吧。4个啊？我不知道。是，2000没条。应该是吧？不可能是做转假钞票。随便，你看这是什么东西？哎，这颜色不一样哦。吹一下。怎么样？钞票不一样。这个家里藏假钞哎。假钞票哪里不一样？这1000呢？没有，这个看得出来是硬的。硬的，对，这个是真的。号码，哎，真的号码一样，号码都一样，你看，号码都一样。后面，恭喜找到了，但真正的原因不是假钞，对，少一个假，少了一个假。天哪，钞票被找到了，我到了，找到了。
看一下。不可能吧？两位，我去拖他们的时间一下。对对对，跟他们聊一聊。叫他们再唱一首主打歌。小孩怎么找？小孩怎么找？楼上还有吗？不能讲。不能告诉你还有没有。那楼上可以上。只能说人人有机会，个个没把握。那我们要。雨琉璃，你手放在这里，你会觉得有手会麻、哦。是不是？没有，其实我只想先洗个手而已。啊，好热！你多弄一点，你把手放进去一点会觉得刺刺的。真的有，然后会觉得刺刺。你把那个嘴巴放进去的话，哈，你的歌声会更好。那你够了，被时间。没事啦，水晶。不是玩剪刀石头布，不会玩剪刀石头布。又剪，剪刀石头布。我觉得这边可能还有，这边应该还有，要剪进来。还有什么呢？看不到，看不到，看不到。摄影机往这边射，是。他在看那个摄影机，他在这里啦，他在看那摄影机，看摄影机导游，可是这里没有一点都没有，没有，对啊，什么都可以，就是别在我身上打主意。这个，舒服啊，舒服，舒服，用力用力，哎呀，好舒服啊。这边有条线拉进来，没有，老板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亮宇，我们还有多久？还有23:02。哎，奇怪，九孔说要去拖延他们，从头到尾没看到九孔，他到底跑到哪里去了？是造型吗？这两位，哎，输定了，输定。那我觉得我们这样开始打歌好了。剩下三个雨点，一个人对不对？现在差不多剩下两个雨点，两个人左右哦，只二十分钟哦。对，时间已经过去一半多了。果然是室内设计师。其实我本来真的做室内设计，那为什么会做室内设计呢？因为我们都会知道这个木头的材料在哪里不应该用哦。像这种呢，我就觉得有点太薄了。啊，错在，错在，错在。嗯，我刚刚有试过移这个，对，移不到。要吹了，吹一下，吹一下，不要浪费时间，要吹一下。真的？哇，好厉害，吹哨子还有和声呐！怎样？发生什么事啊？拆了。1、2、3。你小胖还不够可怕。小胖，你怎么？啊，小胖被抓到了。哎呦！好，剩下一个，剩下一个人跟两个一点。找到了。因为那个地方很好找啦。板子看着颜色差那么多，对呀，啊，我也准备找到了，6万块就应该是靠我这个啦。这边有像摄影机，有摄影机，可是刚刚那边也有啊，因为他有是照那个，照那个，他这样子照，一定是拒绝你跟踪一下那边，这个角度应该有东西，拒绝你要翻过来，天哪，这次越来越厉害，能翻过去，对，怎么办？宪哥的裙子里面是一条绿色的内裤，太绿了，契合了。不会说你被哥哥，哥哥你好厉害哦！你看，还有21分钟你就被找到了耶，10分钟。
前，你说要去上面帮我拖延时间，五个镜头一个都没看到你，你到哪去了？我这个老板娘发现你躺在床上，你去干什么？不是，因为我怕网友说我在那边泄露，我没有，我就躺在那边，然后就那你要坐在这个地方，让人家看到你啊，跑去上面睡觉。我睡觉被看到，很清楚好不好？这边找过了，我觉得这边没有了，因为我们已经找到这个钞票，所以应该差不多了。走好热啊！要不要去站？要不要？可能不行。冰箱，这个房间我没有找过。我们没找过吗？哎，还有一个房间啊！我看漏了一个房间。这个人奇怪的东西。房间没有，有一个怪怪的人。那是吓人的，那没关系，那不是一点没有关系。那个是真的人。啊？是真的人？那是假的人呐。哎呦，这个太明显了，先吹吧。啊，别，先确定一下是不是？太爽！好，好，好，这东西，很会忍。姐姐反应很不大。我们要一起做一个反应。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。现在开始用什么策略呢？声东击西，好吧？这招好用，因为他们一个。他们用走了，他们用声东击西啊！不要理那几个神经病，不要理那几个，没有噪音都不要害怕，没有噪音都不要害怕。上面反正是一个空屋了，对吧？对啊，他们最好都不要下来，一个空屋的不要下来，我们还有机会。是啊，我们要快，我们要快。窗会不会摇？应该没有了吧？而且你这专辑哪里做？专辑在美国制作。哎，看到那一幕，我最爱。你们跳楼上，你们跳楼上。楼下有反应，楼下有反应。他们就快发现疑点了。怎么样？刚才他们在找柜子的时候，就快要。下面有一大声的哇！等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5，酒孔又不见了。没看到人，从下来找，帮你抽看。我说请他跟一台监视器。他都没有打招呼啊。都没有看。我去帮你抽看。你就帮我偷看。好，去看。不用，别，不用了。这样会露馅，这边看一下，好不好？我自己去看，好不好？谢谢。待会我跟每一台摄影机打招呼，我请他回来这边坐。好。大家要跟我打招呼啊。好。你先走，洗手台。我有武器。我擀面棍。时间剩下16分钟。哎，赶快，你们两个一组的。俊杰。哎，俊杰。这点东西是，哎，我靠，应该是，一、二、三，啊，你个厕所，他们都没有看到你，你们刚才应该有看到我很认真的在拖延时间吧？小胖子，你在那边吃东西，我在那边辛苦做事，你还吐我槽。不要吵了啦。你们两个永远都守不到。哇，家伙。哎，把我关掉，我自己啊。你们两个。永远都找不到啊！没有，走，哎，很好。
好玩，他们都不玩了呢。其实饿的都没有，我就一直把他们耗在那里。我跟你讲，我们就成功。你看现在只剩下多久时间了？三分，马上就赢了，胜券在望啊！你看到没有？我说胜券在望，他说才怪，这是不要杯啊！隔壁台，不好意思。你这样50几的麦克，还好还有跳就好了。好可爱，好可爱，好可爱！下来，下来，好。好，不要吓我们。对，不要往那地方看。对，让他们自己去找去。还剩下多久时间了？11分53秒。11分了啊！12分钟不到，他又刚刚又吓到，你真的还没吓到，今天开起来，今天开起来了，大家在那附近啊。要过眼，撩过眼帘。水果里面有一点，这样算是水果，吃完就知道眼了。那都知道吗？过眼撩过眼帘，这边有没有？要过眼撩过眼帘。你会不会讲广东话？一个是压过一点，压过一点，压过一点。你两个人吗？一个人。啊，这一个是家人。我在放那只眼睛，你有没有看到？有。他们两个好笨哦，这样容易走到。我在放那只眼睛，你有没有看到？有。为什么他都有，我都没有？你打不到，你打不到电视机啊！我们现在已经短兵相接，我们现在就算大家针锋相对，已经剩下两个疑点，一个人。好，盯死那个人是，糟糕啊！对对对，哇，看到吗？我觉得上二楼。找到了，哎呦，你找到了，我就找到了。好，我先下楼。哎，二楼，你听二楼的反应，我们上二楼。二楼，大家一楼。我们还有多久时间了？剩下9分26秒。我们一直没有办法相信，节目做5个礼拜会撇30万。刚刚来的时候，柯有人来说我有看哦，你这节目我有看哦。可是到自己找的时候，怎么会变这样子？就是一种吓。怎么会这样子？两个疑点一个人，你再找不到，去休息一下。休息1分钟。你们还要休息啊？哎，根据了解，大概剩下不超过10分钟哎。流很多汗了。真的吗？对。这个房子就这么一丁点大，才1、2、3楼，你们都找不到。哪里？怎么办？想想还什么地方还没有找到。哎，安心了，安心了，剩下8分42秒。哎，太正点了。那我们回楼下。那我们不是，那我们再耗下去，等时间到把钱送出去就算了。对哦。楼上二楼应该没。对，年轻人斗志拿出来。耶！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走走。为什么他在房间里面？走，楼下。Go, I love you。去楼下。耶！来了。年轻人加油！哎，我什么都没有讲哦，我只有叫他们加油而已哦。我们要怎么？一定在楼上，一定在楼上。我们都积极在拍着你们。对对对，而且他们对自己也很有信心，但是我们没有信心。枪拿出来！到底是哪里？你自己拍没有？自己拍没有？就是一点。哎，葡萄这么大力，去哪里找啊？对啊，你有看过葡萄长得像枣子那么大的吗？哇，11分钟不可以浪费时间。我们拿了6万块，好不好？还剩下多久时间啦？7分18秒。我的天，我们刚刚这边没找到，对不对？两个小提琴。一个应该是假的。没错，两个小提琴有一个是假的，林俊杰到底能不能发现呢？内容非常精彩，千万别转台哟。
小提琴，一个应该是假的吧？哎，怎么又没有找嘞？我觉得应该在外面吧。吴先生，你这辈子大概没有这么紧张过。对，啊，剩下六分五十四秒，只剩六分了，一分钟了，先把手表。你们必须要在两分钟左右就找到一个，两分钟就找到一个，一个人，总共算三个，一个人跟两个一点。地板，这地板不太好。爱情，这种白热化。这地板不太好。哦，这地板不太好。是因为地板吗？真的地板，真的地板不太好。可爱情进入白热化当中，哎，吴先生去煮汤咖啡都叫黄阿姨哈，啊，你都没有紧张嘞，哎，心跳大家看一下，剩下五十六，不是麻麻的，心跳是我，变一百，完了，我刚刚竟然都没有看外面，每个人眼神，我刚竟然都没有看外面，每个人呼吸心跳都已经，对吧？唯恐透露一点，错神了对不对？蛛丝马迹，对不对？是，错神的厉害。觉得人笑鸟无声去，哎，吴先生，大面俱灰。哎，外面，他不是说要进这个门之后吗？对，没有进这边，没有。还剩下多久时间啦？剩下五分二十七秒。耶！已经赢两班啦，都是四班。哎，你看到没有 camera？在看插头，插头我刚才有注意啊。插头真的吗？进来是。哇！现在只有 camera 在那边拍下来。哎，我必须啊！呜！什么事情？什么？马铃薯。什么？我们觉得这个家里很奇怪，他们种植方法的有点疑问哈，怎么样？为什么水果是挂在上面的呢？它不是水果，那是 potato。potato， 为什么是挂在上面 ？What's the matter？ 这个 potato 呢，是应该是没错的话，是在底下长，从在海里面长，是海里面。公平找到一点。看你妈妈已经爆表了啊，阳光很漂亮，她昏倒了。加油，剩下一个人，年轻人加油 ，Young Man， 拼了！还有三分钟吗？我们拼了！剩下最后五分钟了，小提琴和藏在国画后面的小朋友能逃过一劫吗？还剩下一个一点，一个人再过一点，要过五点。4分28秒，越来越紧张了。滚滚滚！他真的被吓到。哈哈哈哈哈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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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可以想象到你们待会的挫败感。好，我也有。我们一起让东西一定是看，一点一定是看得到的。别人说一点一定是看得到的，看得到，看得到的。哎呦，妈妈开始有点紧张了。看，恢复正常。啊，完全不跳了。哎呦，帮我叫救护车。有点暗示了，慢慢的，不要紧张哈。我跟你拿，还有你看，还有三分钟，平均一分半钟要找到一个人跟一个一点，那比登天还难呐。哎，一个人的体积啊，一定要有个位置啊，对不对？想你知道啊，向后仰，向后一点，躲好，你不要过来啊！对对，收音机里面怎么会有人呢？啊？不会有人吧？收音机不会有人，会有声音的。还剩下多久时间呢？239秒。怎么会有人从头到尾都在傻笑？是不是假的？我找不到歌，我歌不会在那边，找不到歌，都是我害的。这叫什么？这叫哭笑的。已经不是这一张了。唱一下，还有两分钟，先找到歌。真的好可怕。两分钟了，不要再放掉，我快了，年轻人，我们就撇了。
30万啊！而且你们两个是我们最寄予厚望的，你们是新生代的偶像哎。人啊人啊，你们出得了这个大门吗？你们对得起自己的良心吗？而且还是学音乐的。对啊，糟糕了。音乐的啊，人在哪？等一下，时间暂停。好，时间暂停。哇，小鹿，小鹿，小鹿。好，时间暂停。哇，小鹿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这种木呢，刚刚有遇。哦，你已经遇过一次了是吧？好，拆下来。可能是吓人的。可能你一直在吓，你帮帮他。一直在吓，你帮帮我，在忙啦。22秒了，多一根弦的小提琴，你能瞒过两位音乐才子吗？来，不要紧张，真正高兴你找不到耶，找不到就是找不到，找不到，嘿嘿。上帝借时间呐！剩5秒，超高了！现在在哪里啊？小朋友，你已经开始偷笑了，我看得出来。所有的小朋友都在偷笑了。5秒钟，还有剩下8秒了。22、20、19。短短的4秒，柯有伦吹下哨子，吴家到底能不能得到60000元呢？全国收视第一的节目广告之后马上登场。出来，这个地方是我们到这里谈恨的地方，就在这一间里面，让你们自己找一下。你刚刚有拿起来看呢、啊？出来吗？小提琴啊！小提琴会有怎么样的事情发生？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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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音乐才子，悬呐、啊，真悬呐、啊！恭喜找到疑点，小提琴多一条弦。很难哈、哦，完全挫败。没仔细看你啊！好，恭喜吴先生以及他的家人获得60000元的奖金。来，请起立好了啊！来，大家有没有看到啊？还大朋友小朋友一起来。60000元就在这边了。你看，就由你们手里送出去啊！哎，好，交给妈妈，对不对？因为这一家之主啊，是爸爸没错，但是啊，妈妈是主要的决策者，妈妈是最重要的，交给妈妈。还有啊，今天啊，他们两位啊，本来在我们节目里面不准打歌了，因为把我们撇60000块。那这是自己的老弟，所以呢，决定还是要给他们打歌。谢谢，应不应该给他打歌？应该，应该哈，那6万还我。抢的就凶了。好了啊，那恭喜他们了，获得60000元的奖金。这边呢，啊，打歌顺利，哎，叫做杀手，Welcome to my world， 欢迎到我的世界来，好吧？再次谢谢他们两位唱片大卖，好不好？好，案发现场躲猫猫成功了。哎呀，音乐
才子。最后一道，我小明姐那个选你们不知道，不是四个，我跟你讲哈，对，最后一个我本来想说，对，小时候小提琴会拉起来拉一下，应该会拉一下，小时候不是有学过吗？我没有学过小提琴啊，没有，我刚刚就拿起来看，对，我说你看的，是我往后面，我跟你讲哈，这个拿给观众朋友看，你这样都很难，这样看的时候，你怎么看吗？很难看，看不到，因为我拿起来是这样看的。他看得很，他看很严重。你看他拿起来，我一直看，没看到。好惨哎！我们连续啊，好几个人讲是一种莫大的耻辱。哎，不会，这个很难的。没有，哎，音乐人挂在音乐上。为了要让他知道我们心中的愤怒。这个是你们啊，算，好，谢谢。好了啊，加油了，打歌成功啊！加油！报仇！失误啊！没有，我觉得竟然最后一个没找到的是一个乐器，我觉得最后我们两个都是音乐人，丢脸 ，sorry 啊 ，sorry， 跟全部外面音乐人说一声，不好意思，对不起，对，真的太失误，五条线，因为我们看到钢琴的时候，我们觉得钢琴键没事，对，然后上面可能会有可能，我已经拿起来两个小提琴，而且重点是你知道吗？因为小提琴它很贵。通常小提琴我们不敢去摸，对，不敢去摸。今天的6万块呢，其实我是看得到的，只是我先想把那个6万块先让给这个家庭，看到很多小孩嘛，对不对？就是让他们开心一下，因为他们开心才会买我们唱片嘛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让他们开心。对，没得打歌了，没得打歌是，所以我们要复仇，所以还要再来玩复仇，对，还要再来玩一下。我们今天已经是很屌了，还不错了，对啊，还不错了，已经找到最后一个，对。我本来以为连最后一个人都找不到，真的很丢脸。可是后来我就找到了，最后一个大哥。再给爸，再给爸，再给爸。